剑仙也会年纪轻轻就去世啊！哎，你看这个，你的剑，你爹在世的时候他也这样吗？没有啊，我我从来没有见过他这个样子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爹留给我的根本不是一把普通的剑，他还可以当灯用啊！那我看看这个灯。 啊、这怎么比还黑了？我感觉好热、啊。啊啊 北科大人怀疑那把剑现世了，为了防止十九年前幻民惨剧再次上演，派我前去调查。若真是那把剑，不惜一切代价，务必毁之。我跟你一起去。<laughs> 好厉害的剑气！这无相之声，断不是寻常宝剑会有。 是军地的方向，难道那个人他掌门来了？参见掌门，参见掌门。 这是忘书先知，他这是怎么了？为什么放不下来了？完了，我爹他真的生气了，这墓都给他撞了洞出来，这哪里是破了个洞啊，我当不了他了，赶紧跑啊！完了，我把我爹娘的墓室毁了。 你没事吧？来来来，怎么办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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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爹该不会来梦里面坐我吧？哎呀哎呀，我说你冷静点，冷静点。我答应过我爹要保护好石城西洞的。要不是你闯进去，我就不会进去把你抓出来。我我爹就不会一气之下。 把神圣系统给砸塌了！哎，你这个野人，我我就是握了一下那把剑，它就塌了，不怪我的，听懂了吗？不可能，我爹那么大度，怎么可能因为你摸了一下我的剑就生气了？就是因为你闯进去，我爹才生气的。你你胡搅蛮缠，不讲道理。这金峰是我爹造的，这是我的地盘，我说的就是道理。哼，知道自己没理了吧？行啊，你就去跟你爹娘好好认个错，我先走啦。 你东西还给我？什么东西啊？不知道啊。我爹娘的东西。嗯？牧师都要塌了，还你爹娘的东西？我哪有时间拿你爹娘的东西？这整个青鸾峰，哪棵树上多了几片叶子，少了几个果子，大鸠下了几个蛋，都逃不过我这双眼睛。 你要是不还给我，那就算是男女授受不亲，你也别怪我,我对你动手啊！哎哎哎！给你给你给你！给你哎，那个，我可以解释的，就是就是你现在没爹没娘，我冒生命危险拿出来给你做纪念的。纪念<你>？嗯，他可以代替你爹娘陪着你。 留下、啊、我，那是我误会你了。你是我爹走了之后第一个对我这么好的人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报答你的。我爹跟我说过的，滴水之恩当以好多好多水相报 <laughs>、呃。要不然这样，你在这儿等我一下，我去抓几只鱼烤了给你吃。哎，那我帮你拿剑，你去抓鱼。没有剑。 哪来的鱼啊？